再厉害的咳嗽，先别急着买一堆药，记好白萝卜的王牌搭配。小毛病就不用总往药店跑了，尤其是秋冬换季容易感冒咳嗽的朋友，一定要认真看。第一，受凉后鼻子不通，喉咙发痒，咳白色稀痰，多半是寒咳，可以用半根萝卜加5片生姜，放点红糖一起煮水，喝上2天能温肺散寒，化痰止咳。第二，干咳不停，总觉得喉咙有痰，晚上咳得厉害，多半是肺燥干咳，用半个萝卜加5克干百合一起煮水，放温后加1勺蜂蜜，连续喝3天，能滋阴润肺，生津止咳。第三，感冒或流感后喉咙痛，咳黄痰甚至带血丝，这通常是热咳，用1个萝卜皮加1个梨皮，洗净煮水10分钟饮用，能清热化痰、润肺降火。都学会了吗？